番茄金针菇肥牛，冬天喝上一碗暖暖治愈。原料：金针菇、白菜、番茄。肥牛、葱节、青椒、蒜末。肥牛先焯水，起锅放油，炒香青椒蒜蓉，倒入番茄炒，炒出汁水，适量盐，加水煮，胡椒粉，倒入白菜煮，加入金针菇，适量生抽，倒入肥牛，煮出香味，喝一碗汤，从头暖到脚，我们开动了。